人们常说，同学情亦如一杯陈年老酒，越久越醇。10年时光，足以让青涩少年蜕变成世故成人，足以让曾经的誓言变成风中尘埃。当社交媒体上光鲜亮丽的面具成为我们日常，谁还记得当初那个真实的自己？一场看似平常的同学聚会，揭开了多少不为人知的秘密，又将如何改变每个人的人生轨迹？大家好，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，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。叶明站在公司楼下，掏出手机看了看时间，刚好下午5点。初夏的上海，空气中已经带着一丝闷热。他松了松领带，解开衬衫最上面的扣子，准备去附近的便利店买瓶冰水。就在这时，手机震动了一下，他低头一看，是一条微信群邀请。点开一看，名字叫10年重聚。叶明微微皱眉，10年了，从高中毕业到现在，转眼间已经10年了。他犹豫了一下，还是点了接受。群里已经热闹非凡，大家纷纷发着问候和自己这些年的照片。叶明拉着聊天记录往上翻，看到韩旭发的照片里，他站在纽约时代广场前，西装革履，一脸成功人士的自信。再往上翻，程琳发了他在大学校园里的照片，背景是满满的书架。叶明还没来得及看完，一条新消息跳了出来，是苏雅，高中时的班花，现在依旧光彩照人。亲爱的同学们，10年一聚，大家辛苦了。这次我来做东，地点就定在云端酒店顶层，给大家一个终生难忘的重聚体验。消息后面跟着几张奢华的照片，一栋高档公寓的客厅，落地窗外是上海的天际线。一辆红色保时捷停在某高级会所门口，还有他戴着大牌墨镜，手提名牌包包在某海滩度假的照片。群里立刻沸腾了，班花还是这么有魅力，10年如一日的女神，雅姐真是太成功了。叶明看着这些消息，不自觉地摇摇头。他想起自己刚付完的房贷首付，还有在医院治疗的父亲。他默默退出了群聊界面，走进便利店买了瓶矿泉水。那天晚上，叶明坐在出租屋的小客厅里，翻着群里持续不断的消息，大家谈论着各自的工作、生活、成就，似乎每个人都过得光鲜亮丽。叶明只在开始简单的发了句大家好，之后就没再参与讨论。他又一次想起高中时的自己，那时候的叶明也曾幻想过美好的未来，也曾暗恋过坐在前排的苏雅。他记得苏雅当年明亮的眼睛和爽朗的笑声，而不是社交媒体上那个浓妆艳抹、举止优雅的上流人士。或许参加聚会也不错，叶明想，至少能看看大家这些年真实的变化。2周过去了，群里的热度不减。这天晚上，苏雅又发了一条重要通知：亲爱的同学们，为了给大家最顶级的体验，这次聚会我已经谈好了云端酒店的贵宾厅，邀请了米其林星级大厨定制菜单，还有专业的摄影团队全程跟拍，记录我们重聚的珍贵时刻。每人费用5000元，包含高档伴手礼，绝对物超所值，给大家一个最难忘的夜晚。叶明看到这条消息时，刚从医院回来，父亲的药费又涨了，他这个月的工资已经所剩无几。5000元对现在的他来说不是小数目。群里很快响起了一片叫好声。韩旭第一个表态，雅姐真是用心良苦，这个价位在上海根本不算什么，为了10年同学情，这点投资太值得了。
接着，其他人纷纷附和，表示支持。叶明注意到，只有程琳和林小雨没有立即回应。夜深了，叶明躺在床上辗转反侧，手机又震动了一下，是程琳私下发来的消息。叶明，你觉得这个聚会怎么样？5000元是不是有点贵？叶明回复，确实不便宜，我还在考虑。我也是。程琳说，我现在是大学教师，收入稳定，但不算高，5000元确实让我有压力。你准备参加吗？叶明问。还没决定。林小雨刚才也私下联系我，说他最近稿费收入不稳定，有点拿不出这笔钱。叶明感到一丝安慰，至少不是只有他一个人觉得这个价格过高。第二天早上，叶明做了决定，他在群里发了一条消息：各位同学，因个人原因无法参加此次聚会，祝大家玩得开心。发完后，他犹豫了一下，点击了退出群聊。他本以为这样的退出不会引起什么波澜，但出乎意料的是，不到半小时，韩旭就打来了电话。叶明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退群？韩旭的语气带着明显的责备。苏亚为这次聚会花了多少心思，你知道吗？你这样做让他很没面子。我只是因为私人原因不能参加。叶明平静地回答，我不想占用群资源。什么私人原因？是嫌5000元贵吗？韩旭的声音更加咄咄逼人。你知道苏雅现在什么地位吗？能和他这样的人脉搭上关系，5000元简直太划算了。叶明深吸一口气，谢谢关心，我真的有事。挂了电话，叶明感到一阵烦躁。他没想到一个简单的决定会引来这么大的反应。不久，苏雅也发来私信，语气虽然客气，但透着失望。叶明，我特意组织这次聚会，希望能看到每一位老同学，你不来，我很遗憾。如果是费用问题，我们可以私下商量。叶明礼貌地回复自己确实有事，不能参加，同时婉拒了特殊照顾的暗示。接下来的几天，还有几位关系不错的同学来询问原因，叶明都简单解释了自己的处境。只有程琳和林小雨似乎真正理解他的决定，最后变成了一场妇人的游戏。林小雨在私信中说，我也很犹豫要不要参加。叶明并非刻意要与旧友断绝往来，他只是不认同这种以金钱衡量友情的方式。同学聚会本应是心灵的交流，而不是物质的比拼。1个月后的周3下午，叶明提前完成了工作，准备去公司附近的一家咖啡厅放松一下。刚推开咖啡厅的门，他就看到一个熟悉的身影坐在角落。程琳，好巧。叶明走上前打招呼，你怎么在这里？程琳抬头看到是叶明，脸上露出惊喜。我今天来这边参加一个学术研讨会，刚结束。你呢？我在附近上班。叶明指了指不远处的写字楼，经常来这里。两人聊了几句近况，话题很自然地转到了即将到来的同学聚会。我最后也决定不去了。程琳低声说，不仅仅是因为价格，还因为……他犹豫了一下，似乎在考虑要不要说出口。因为什么？叶明好奇地问。程琳看了看四周，确认没人注意他们。苏雅在另一个小群里把聚会性质改了，现在叫成功人士交流会，还邀请了一些外部的商业人士参加。叶明皱起眉头，什么意思？就是说，这不仅仅是同学聚会了。程琳解释道，更像是一个商业社交场合。苏雅还暗示说能认识很多有用的人脉，对事业有帮助。叶明恍然大悟，
怪不得韩旭那么力挺，说5000元很划算。程琳点点头。我听说苏雅最近在筹备自己的创业项目，可能是想借这个机会寻找投资或合作伙伴。她直接说出来不就好了？为什么要包装成同学聚会？叶明感到有些失望。程琳犹豫了一下，又说：“还有一件事，苏雅私下里特别提到过你。”叶明有些意外，他说什么了？他说对你的退群感到特别失望。程琳回忆道，语气很奇怪，不像是对普通同学的反应。韩旭还开玩笑说：“班花点名了，你必须来。”叶明一时不知该如何回应。他想起高中时期，苏雅有时会找他借笔记，或者在课间有意无意地和他搭几句话。当时的他以为那只是普通同学间的互动，现在回想起来，或许有些特别的意味。你们高中时关系很好吗？程琳好奇地问。普通同学而已。叶明摇摇头，可能是我想多了。两人又聊了一会儿，各自离开。走回公司的路上，叶明的思绪回到了高中时代。那时的苏雅阳光开朗，和现在社交媒体上的样子判若两人。他开始怀疑自己的决定是否草率，也许参加聚会能解开一些过去的心结。接下来的日子里，叶明埋头工作，试图不去想聚会的事。他告诉自己，那已经是过去的事情了，没必要纠结。可每当夜深人静，他还是会想起程琳的话，想起苏雅说对他特别失望的语气。聚会的日期越来越近，叶明以为这件事与他无关了。就在聚会前3天的晚上，他的手机突然响起，是一个陌生号码。喂，你好。叶明接起电话。叶明，是我，苏雅。电话那头传来一个熟悉又陌生的声音，语气比他想象的要柔和许多。苏雅。叶明一时不知该如何称呼他。有什么事吗？我想再邀请你参加聚会。苏雅的声音带着些许期待。我知道你可能有经济方面的考虑，我可以给你特殊优惠。特殊优惠？叶明感到有些不自在。不用出那5000元，苏雅说，你能来就好。叶明沉默了一会儿，问道，为什么单独给我这个待遇？因为，苏雅顿了顿，我希望能见到每一位老同学，尤其是你。我们高中时关系还不错，不是吗？我记得我们只是普通同学。叶明回答，对我来说不只是普通同学。苏雅的声音更柔和了。叶明，给我个面子，来参加聚会吧。挂了电话，叶明坐在沙发上发呆。他不明白苏雅为什么对他的参与如此在意，是真心想见老同学，还是有其他目的？叶明思考了一整晚。第二天早上，他给苏雅发了一条消息，我会参加聚会，但我会支付全额费用，不需要特殊待遇。很快，苏雅回复，太好了，我很期待见到你。叶明把5000元转给了苏雅，心想自己或许做了一个错误的决定，但某种程度上，他确实对这场聚会充满好奇，想亲眼看看这场所谓的同学聚会到底是怎么回事。聚会前一天晚上，林小雨给叶明发来一条私信，听说你最后决定去了，小心点，明天可能会有些你意想不到的事，保持警觉。叶明回复，什么意思？直觉吧。林小雨回答得很谨慎，总之，明天见。叶明准备了一套不太正式但也不随意的衣服，还买了一些小礼物带上。无论发生什么，他决定保持自己的本心，不随波逐流。聚会当天，叶明站在云端酒店大堂，电梯直达顶层，需要专门的门禁卡。前台接待看了他的名字，
递给他一张金色的贵宾卡，这让叶明感到有些不自在。电梯门开启，叶明走进装潢考究的顶层空间，眼前的景象让他有些恍惚。香槟塔在中央闪烁着金色的光芒，一面巨大的鲜花墙成为拍照背景，几位穿着统一制服的服务生端着托盘穿梭其间，专业摄影师已经架好了设备，闪光灯不时闪烁，整个场景更像是明星派对，而不是同学聚会。叶明，你终于来了！一个声音从身后传来，是吴德辉，高中时的开心果。德辉，好久不见。叶明与他轻轻拥抱，你看起来气色不错。一般般吧，普通上班族。吴德辉笑着说，比不得韩旭那样的成功人士。叶明环顾四周，人都到齐了吗？差不多了。吴德辉压低声音，还有些不是我们班的人，好像是苏雅特意邀请的重要嘉宾。叶明点点头，想起程琳说的成功人士交流会，正想再问几句，韩旭走了过来，身着一套明显价格不菲的定制西装，脸上带着微醺的红晕。叶明，韩旭的语气并不热情，目光甚至没有正视叶明。你来了？来了。叶明平静地回答，好久不见，韩旭。韩旭只是点点头，很快转身去迎接刚进门的一位陌生男士，热情地介绍着什么。叶明有些失笑，走向自助餐区，想倒杯饮料。他看到程琳站在角落，似乎也显得有些不自在。你不是说不来了吗？叶明走到程琳身边，小声问道。程琳苦笑，苏雅给我打了3次电话，我推脱不掉。两人正小声交谈，全场灯光突然暗了下来，一束聚光灯打在入口处。苏雅出场了，身着一件显然价值不菲的晚礼服，发型精心设计，妆容精致。她身旁站着几位陌生人，看起来像是商业伙伴。亲爱的同学们，尊敬的各位嘉宾，苏雅的声音通过麦克风传遍全场。欢迎来到我们的10年重聚暨精英交流晚宴。今晚不仅是同窗情谊的重温，也是各界精英的资源共享与价值互换的平台。叶明和程琳对视一眼，都从对方眼中看到了一丝无奈。这场聚会已经与他们想象中的同学重聚相去甚远。苏雅的致辞充满了商业互联网用语，几乎没有提到同窗情谊，更多是在介绍在场的重要嘉宾和他们的资源优势。叶明注意到韩旭站在苏雅旁边，不时点头附和，像是协办人一般。致辞结束后，服务生开始上菜，叶明找到了自己的座位，一个靠近角落的位置，周围都是些不太熟悉的同学。他注意到座位安排很有讲究，明显按照社会地位和资源价值分配，重要人物都被安排在中心位置。你也被发配到西伯利亚了啊？坐在叶明旁边的赵志强笑着说，他是高中时的体育特长生，现在经营着一家小健身房，好歹能吃顿好的。叶明笑着回应，你的健身房怎么样？还行吧，赚点小钱。赵志强耸耸肩，不像某些人那么成功。两人正聊着，一阵骚动从入口处传来，一个穿着考究的男士推门而入，他面容英俊，气场强大，西装革履，手腕上戴着明显价值不菲的手表。叶明注意到苏雅的表情瞬间变了，先是惊讶，后是慌乱，最后强作镇定。那是谁？叶明低声问赵志强。魏浩。赵志强的表情有些玩味，高中时苏雅的男朋友，后来去美国留学了，听说现在是某跨国公司的高管，
魏浩径直走向苏雅，两人看似亲切的拥抱问候。但叶明注意到苏雅的身体有些僵硬，苏雅很快恢复了主持人的角色，向大家介绍魏浩。这位是我们的老同学，现任世界500强企业中国区副总裁魏浩先生，也是我们今晚的特别嘉宾。全场响起掌声。魏浩微笑着举杯致意，但他的目光始终锁定在苏雅身上，带着一种难以言喻的探究。晚宴继续进行，叶明注意到苏雅频繁查看手机，表情越来越紧张。几次与魏浩碰面，他都显得有些局促。苏雅怎么了？叶明问身边的林小雨。他刚来到他这一桌。林小雨神秘地笑了笑，耐心等待，好戏还在后头。晚宴进行到一半，苏雅又一次拿起麦克风：“各位，现在有一个特别环节，我们准备了一段珍贵视频，记录了我们共同的青春时光，请大家欣赏。”大屏幕亮起，背景音乐响起，视频开始播放。但内容并非单纯的同学回忆，而是经过精心剪辑的苏雅个人成功之路，从高中如何受欢迎，到大学如何出类拔萃，再到职场如何平步青云。镜头几乎全部聚焦在苏雅身上，其他同学只是模糊的背景。视频播放到一半，画面突然卡住了。几秒钟后，屏幕变成了蓝色，接着跳出一封邮件的截图：“苏雅女士，您的副总裁申请被董事会否决，请停止使用公司资源进行个人社交活动。”全场顿时鸦雀无声，所有人的目光都集中在苏雅身上。她脸色煞白，手中的香槟杯啪的一声掉在地上，碎片四溅。就在这时，魏浩站了起来，缓缓走向中央。抱歉打断这个感人的视频，但我想是时候揭露一些真相了。叶明看到这一幕后震惊了，全场一片哗然，众人面面相觑，不敢相信眼前发生的一切。魏浩的声音不大，却异常清晰。苏雅已经从那家奢侈品公司离职半年了。他自称的市场总监身份完全是伪造的。他组织这次聚会，一方面是为了找投资人支持他那不存在的创业计划，另一方面收取的5000元很大一部分是在为他自己的生活开销集资。苏雅激动地打断：“你胡说，魏浩，你故意来陷害我！”陷害？魏浩冷笑一声，拿出手机。那这些证据又作何解释？他播放了一段录音，是苏雅与某人的通话内容。聚会费用我定在5000元，找个高档点的场所，这样能收回一部分我的投入，还能有结余。最近手头实在紧张，得想办法撑过这几个月。接着，魏浩又展示了几张照片对比。苏雅在社交媒体上发的豪宅照片与网上某样板房的宣传图完全一致。她自己的保时捷实际上是在某汽车展销会上拍摄的，她的海外度假照实际上是用软件合成的，她发在朋友圈的定位全都是假的。魏浩说，包括他在我们这个城市的住所根本不是什么高档公寓，而是郊区的普通小区。全场哗然，议论声此起彼伏，含蓄的脸色变得异常难看。他站起来就要离开。等等！苏雅大声喊道，声音已经带着哭腔。我可以解释，但为时已晚。场面已经完全失控，有人起身离去，有人窃窃私语，还有人拿出手机拍摄这一幕。叶明坐在座位上，感到一阵荒谬和悲哀。转瞬间，曾经高高在上的班花
在众人面前的光环被一点点剥落，露出那个脆弱不堪的真实自我。场面已经完全混乱。苏雅站在众人中央，像是被钉在耻辱柱上。她的妆容因为泪水有些花了，精心设计的发型也不再完美。我可以解释。她的声音带着哭腔。我确实离职了，但我有新的创业计划。创业计划？魏浩打断他。你连基本的商业计划书都拿不出来，拿什么创业？韩旭已经站了起来，脸色铁青。苏雅，你骗了我们所有人。你说要一起合作项目，说有大把投资人等着见我，全是谎言。苏雅试图辩解。不是的，我只是暂时遇到了一些困难。困难？韩旭冷笑。你拿我们的同学情谊来骗钱，这叫困难？更多的人开始起身离开，聚会彻底变成了一场闹剧。叶明看着这一切，心情复杂。他注意到林小雨站在一旁，表情平静，似乎早已预料到这一幕。苏雅终于崩溃了，瘫坐在座位上，泣不成声。对不起，我真的很抱歉。在无法反驳的证据面前，苏雅终于承认了一切。毕业后，她确实短暂成功过，成为某知名品牌的市场经理。但3年前，因为一次错误决策导致公司损失，被降职后最终离职。之后，为了维持表面光鲜，她一直在伪装。社交媒体上的奢华生活全是假象。我现在租住在郊区小公寓，靠接一些零散咨询为生。苏雅声音颤抖。我以为通过这次聚会能找到一些合作伙伴，重新开始。韩旭听完更加愤怒。所以你是拿我们当冤大头，每人收5000元，这么多人，你能收多少？不是的，苏雅急忙解释。场地和餐饮确实花了大部分钱，我只是什么？觉得我们好骗？韩旭打断他，转身离去。太让人失望了。叶明看到越来越多的人离开，现场气氛极其尴尬。一些不明真相的特邀嘉宾也纷纷告辞。这场成功人士交流会变成了一场彻底的闹剧。出乎叶明意料的是，林小雨突然走到中央，大声说道：既然已经说到这个地步，那就把话说清楚吧。苏雅，你敢不敢告诉大家，高中时你都做过什么？苏雅抬起头，眼中充满恐惧。小雨，求你别说了，我朋友张玲。林小雨的声音很平静，但带着压抑的愤怒。高2转学离开，大家还记得吗？那不是因为他父母工作调动，而是因为他被人散布谣言，说他和老师有不正当关系，被全班孤立，最后被迫转学。散布谣言的人就是苏雅。全场再次哗然。林小雨继续说，还有程琳，大家都知道他高考差点考上清华，最后却选择了本地大学。为什么？因为有人在他准备高考的关键时刻，故意散布他作弊的谣言，导致他精神崩溃，影响了发挥。那个人也是苏雅。程琳低着头，默默点了点头，证实了这个说法。我不是想在他落难时踩一脚，林小雨说，但今天这一切也许就是所谓的因果报应吧。剩下的同学们面面相觑，有人愤然离场，有人留下看热闹，还有少数人，包括叶明，站在原地，不知该如何反应。这时的苏雅已经完全崩溃，她跌坐在地上，妆容全花，形象尽毁，与平日里社交媒体上那个光鲜亮丽的成功人士判若两人。人群渐渐散去，宴会厅里只剩下零星几个人。叶明犹豫了一下，走向角落里独自垂泪的苏雅。要不要喝点水？
他递给他一杯水，声音平静。苏雅抬起头，眼妆已经完全花了，看起来狼狈不堪。谢谢，叶明，你为什么还不走？我想听听你的解释。叶明坐在他旁边的椅子上，真实的解释。苏雅深吸一口气，擦了擦眼泪。其实，我今天特别邀请你来，不只是因为同学情谊。我猜到了，叶明平静地说。到底为什么？2个原因。苏雅的声音很低。一方面，我高中时确实对你有好感，只是没有勇气表达。另一方面，我听说你在科技公司工作，我希望能得到一些帮助。叶明沉默了一会儿，说道：你知道我第一次为什么退群吗？苏雅摇摇头。不只是因为5000元对我来说是笔不小的数目，叶明说，更因为我不认同这种价值观。友情不应该用金钱来衡量，成功也不是看表面光鲜程度。苏雅低着头，没有说话。你现在的处境，我能理解。叶明继续说，社会压力、同龄人的比较、自我认同的困境。但这不是欺骗他人的理由。我知道，苏雅小声说，可是一旦开始伪装，就很难停下来。每天醒来都要想着如何维持这个假象，生怕被人发现真相。这种生活比你想象的要痛苦得多。叶明点点头，我相信。所以，也许是时候重新开始了，从基层做起。面对真实的自己，现在说这些还有用吗？苏雅苦笑。今晚过后，我在同学圈的形象已经彻底毁了。形象重要，还是内心的平静重要？叶明反问。活在谎言里的感觉，想必不好受吧？苏雅沉默良久，突然拿出手机，打开社交媒体账号。当着叶明的面，一一删除了那些虚假的照片和信息。这个简单的动作，仿佛卸下了他长期以来的沉重包袱。谢谢你，叶明。他终于露出一丝释然的微笑。谢谢你没有像其他人那样指责我、嘲笑我。叶明耸耸肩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故事和苦衷，我不是来评判的。就在这时，服务生过来提醒他们，预定的时间已经到了，需要结账。苏雅的脸色再次变得苍白。我来处理吧。叶明站起身。多少钱？不用。苏雅阻止他。这是我的责任，我会想办法的。叶明没有坚持，只是轻轻拍了拍他的肩膀。如果需要帮助，随时可以联系我。不是因为旧情，只是作为朋友。离开酒店时，已经是深夜。叶明走在空荡的街道上，回想着今晚发生的一切，感到既荒谬又现实。他想起自己最初退群的决定，如今看来竟有几分先见之明。2天后，叶明收到了一条转账通知，是苏雅退还的3800元。附言：场地和餐饮实际花费每人1200元，多收的钱全部退还。对不起，谢谢你。同样收到退款的还有所有参与聚会的同学，但大多数人选择了不回复，只有叶明发了一条简短的消息：收到了，谢谢诚实。1周后，苏雅给所有人发了一封长长的道歉信，承认了自己的错误，包括高中时期对张玲和程琳的伤害，以及这次聚会的欺骗行为。信的最后，他写道：我会重新开始，面对真实的自己，不再活在虚假的光环里，希望有一天能得到大家的原谅。很少有人回复这封信，但叶明回了一条：每个人都有重新开始的权利，祝你好运。1年后的春天，叶明在公司附近的一家咖啡厅工作，突然看到一个熟悉的身影走进来，是苏雅。
但与1年前判若两人，简单朴素地穿着，不再浓妆艳抹，脸上带着真实自然的笑容。叶明，苏雅看到他，显得有些惊讶又欣喜。真巧，你还在这家公司啊？叶明点点头，还在。你呢？我在对面那家市场调研公司做专员。苏雅指了指街对面的写字楼，刚入职3个月，今天来参加培训。两人简单寒暄几句，叶明发现这个新的苏雅比1年前真实多了，谈吐举止都回到了高中时那个阳光开朗的女孩。对了，苏雅犹豫了一下，下周6我组织了一个小型同学聚会，就几个关系还不错的老同学，在我家附近的火锅店，很普通的地方，人均消费不过100元。你有兴趣来吗？叶明笑了笑，这次不收5000元了。苏雅也笑了，神情坦然。那种日子一去不复返了，现在的我活得踏实多了，那我一定赴约。叶明点头，需要我带点什么吗？就带你自己来就好。苏雅眼中闪过一丝叶明熟悉的光芒，那是高中时那个真实的苏雅的眼神。我们可以好好聊聊，不戴面具的那种。叶明答应了，两人互留了联系方式。苏雅离开咖啡厅时，叶明目送她的背影，注意到她今天的穿着打扮确实简单朴素，与1年前判若两人。就在苏雅即将消失在视线中时，她转身与同伴交谈，袖口不经意间滑落，露出手腕上一块看起来价值不菲的手表。那一瞬间，叶明愣住了，不知道那是否意味着什么。但转念一想，每个人都有选择自己生活方式的权利，无论是光鲜亮丽还是平凡朴素，只要是发自内心的选择，都值得尊重。毕竟，谁的人生不是在不断成长和改变中前行呢？叶明收拾好电脑，离开咖啡厅，迎着春日的阳光走向公司。至于那块手表意味着什么，或许只有时间能给出答案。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，大家有什么想说的、想吐槽的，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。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。